们去年当年看过，去年他也是有一次咳嗽了蛮久，然后吃了几天中药，后来好了。我们家3岁多，就从3月底开始一直咳嗽。哦，然后打喷嚏、流鼻子这状态有吗？一般的情况下不会流出来，然后打喷嚏的时候会有那种比较浓的白的鼻涕流出来。好的。他老是会吸鼻子，他老是会这样吸鼻子，然后那个嗓子里面有痰，就是这样，他咳嗽有痰。好的。但他咳不出来，然后他那个咳嗽的时间就是早上比较严重一点，我们给他尝试过打针啊、吃药啊都不行。我们去年当年看过，去年他也是有一次咳嗽了蛮久，然后吃了几天中药，后来好了。咱们还得控制饮食，特别是晚饭让他少吃一口。再有一个呢，小食品，含糖量高的小食品，包括饮料，不要给他吃。好。好。我把方子给他开好了。张医生，我想问一下，他这个咳嗽大概几天能够弄好啊？估计吃完药很快就好，但是怎么样能让他不反复才是咱们的目标。